心不俗气，人心事事秘密千里。他会好泼墨落笔，他无休梦里佳期，戏中情，戏中意，陌路人相逢，再花天见你。他唱出他相遇不知，一步一句是相思，台下人静旁正啼鸣，不曾人台上酒相识。他说着东方花初时，众人和佳人配才子，未听一句叹息有情痴。站住站住，把刀还给我，把刀还给我们。你说这灯是你的就是你的，你叫他一声他会答应吗？这是我爷爷给我的刀，我还要拿着它去找山呢。你们要去鳌山，缘分呐、啊！不识鳌山真面目，只缘身在鳌山中。好啦，我该走了。走？去哪儿？你之前不是说这盏灯不是我的吗？等会儿。你就知道他是不是我的了。还真是你的。看灯去了。